Hello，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这里是抽风。作为一名草菅人命的工程啊，不是非常专业的工程师啊，我曾经干过铁路，干过桥梁，干过下水道，干过泥缝啊，不是那个。咱们今天来干什么呢？咱们今天来造这个登山缆车啊！哎，众所周知，我们在这个滑雪场滑雪的时候啊，上山的时候，那肯定是要坐缆车上去的，是吧？你如果靠这个腿上去的话，估计啊，得从天亮走到天亮啊，才能走上去。所以说呢，登山缆车呢就非常的重要啊。所以我们今天的任务呢，就是来建造这个登山缆车。对于一个经验非常丰富的工程师来说啊，造登山缆车根本就是小儿科嘛，对不对啊？为什么哎把我调过来造这个登山缆车，不去造桥了呢？啊，还不是因为当时桥摔死的人太也不是。当然就是人嘛，在任何地方都会发光发热，所以工作不分高低贵贱啊。嗯，对，你看这个地方的登山缆车不是很顺利的就造好了吗？哇哦，天上还挂着一个星星，我们要让缆车的运动轨迹啊碰到这个星星，这样呢应该会有一些什么额外的加成。那么我把后面这个处理一下啊，首先它不能太高，也不能哎呦呦够不到了，我们这样拉，我们这边拉斜一点啊，然后这边拉高一点，然后放上一个轮子啊，我觉得这个星星吧啊，估计是得靠随缘，感觉并不是很能勾到的感觉。算了算了，既然这个星星这么喜欢上天啊，就让它在天上待着吧。好，套上毛线啊，哎，这里可以绕圈儿，我觉得这样绕圈肯定是不行了吧？我们来试一下啊，看看绕了 N 圈，哇、哦，哇、哦，直接绞断了啊，果然不行啊，快快快，哎，糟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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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怎么打开？好好好好好，解开了，哇，这毛线缠的，来，哇，你看看我这个缆车造的啊，他们在上山的时候还可以跟这个松树啊进行哈哈亲密的接触。好，我们到达了一个新的工作场景，哎，这个地方我们多了一种新的道具是吧？多了一个绳子啊，绳子这东西啊承受不了什么压力啊，承受一些张力还是可以的。我看看能不能让我们能勾到这个星星啊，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如果让直接上去的话实际上是非常非常简单的啊，但是如果想勾到那个星星的话还是有这么一些难度的。我们要先把这个拉起来，哎，对的，然后呢两头呢用绳子把它扯住，哎，免得它倒了，放上一个轮子啊，毛线那么一扯呀，咱就走。好吧好吧啊，这个地方太矮了也不行是吧啊，我们给它放高一点啊，放高一点啊，是吧，放高一点好不啦，来我们走。所以说我们要把它拉到一个非常非常高的点，但是我觉得如果拉到这么高的点的话，这个星星我们就搞不到了呀。算了，我们还是不要纠结星星的问题了啊，能过关就不错了，是不是？要什么星星啊？用这个线啊拉扯一下，固定一下啊，然后把这个毛线啊绕上来啊，你这把不能再撞石头了吧，对不对？然后这个稳固性呢，我觉得这一把啊肯定是没有问题的啊，坚固性是吧，稳定性，你看这个完美的结构啊，给我上去，哎，这不就好了吗？你看看我这个缆车的造型，就是个艺术品，你这辈子在乡下都看不到的好吧。在你没有足够的速度跳过空隙的时候，你应该多造一些桥啊啊，好吧啊，合着我不光要这个什么我不光要给他们造缆车啊，还要负责给他们造桥。不是，你们也真是想不开啊，不知道我为什么被发配到这里来造缆车的吗？真是的，来起跳看能不能过去。好吧，并不能。那么看来这个桥呢还需要一个更高的高度过来啊。哎呀，这个一造桥啊，这个感觉上啊就暴露了我的实力了，知道吧啊。哎，桥面连好了之后，对不对啊，然后呢我们在桥面上啊连上这个板儿，这样我们安安稳稳的啊就可以从桥面上过了，哈哈，根本不用什么起跳啊这种动作，你看对不对？嘿嘿嘿嘿嘿嘿，他居然没死。来来来啊，继续工作啊，咱们得对得起咱800块钱一个月的巨额工资啊。好，我们又多了新的东西啊，木材。我觉得木材这个东西它应该是
稳定性啊要比这个什么更好一些啊，要比这个木板更好一些啊。不过造价是蛮昂贵的，我们这边呢还是要一个高点啊，因为中间有一石头啊，有一石头啊，要小心。然后拉一根绳，哎，绳过不来。看这个形状啊，应该不至于死人吧，我觉得还是挺合理的啊，对不对？走着。哇哦哇哦哇哦，好像是死的人有点多。那没关系啊，没关系啊，我们稍微改进一下嘛，对不对？哎，把这个东西放高一点嘛，然后这样，这就没有问题了嘛。哎，走着。看，非常完美啊，非常稳定，这才是大师之作。没事没事没事，才有一个人掉下去啊，无所谓的无所谓的。这是一个拖拉杆，适合在没有什么障碍的短距离路线上，如果被这个拉离地面上啊，就是说呢，我们这个不能高是吧，我们要让这些这个滑雪的人啊，就是能够保证啊他们的脚不离地。哎，这样一个设施啊，这对我来说就没有什么难度了吧。这边再加个轮啊，这样一走啊，上来好走，来，双脚不要离地啊，双脚不要离地，小宝贝儿没问题吧，你看看看，哎，很好啊，很好，非常好啊，非常好非常好非常好啊。虽然说看起来他们胳膊有点疼啊，但是还是上去了嘛。哎，这段工作太简单了是吧，都没有什么挑战性啊，没有什么能够真，这什么地方啊，我知道了，我们得让这个人啊给他做跳板啊是吧，让他啊能顺利的啊从这个屌地方啊这个飞跃过去啊，还不至于摔死。我们把这个东西固定在地上啊，固定在地上啊，然后这个地方啊直接给他拉一条啊这个跳台板，我先感受一下啊，我先看看他的这个大概的力度是怎么样的。哎，非常好啊，我觉得我们只需要在这个地方再进行一个稍事处理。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把它拉上来。好，来宝贝儿，走。那这样我们让它的这个起跳距离再远一点啊，再远一点啊。刚刚那把是属于怎么说呢，小失误。准备起，这是我按错了，我起。起起好个屁，这个地方啊我们也许不需要让它，就是一定要让它跳过去嘛，对不对啊，是不是一定要，为什么一定要用跳这种高危险的动作呢，我们给它建起一座这个生命的桥梁啊，生命的桥梁啊，然后末端一个小起跳板啊，这样。哎，我们改变一下策略啊，这个就可以玩得很飘逸了，是不是？你看看，你看看，虽然是一次性啊，验收合格了就行。大哥，大哥，大哥，你倒是过去啊！我操，非逼我用一些丧心病狂的办法吗？是不是？我跟你讲，这个真的不能怪工程师，是吧？我觉得工程师已经是尽力了，是不是啊？就是我啊，我已经尽力了啊。他这个问题吧，主要是这个滑雪者的这个水平啊。着实刺了那么一点，所以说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嘛，对不对？但是我们要任劳任怨啊，无论面临多么菜的这个顾客啊，我们都要伺候好他们，对不对？走，哎，你看看，你看看，是不是？这不就妥了吗？哎呀，我换个地方看看啊，我想找一个这种高难度的这个山峰试一试啊，普通山峰对我来说太简单了。哇，这个牛逼了啊，这个还要自己放这个基座。自己放基座那不是更简单，是不是？我们把基座放在这里，这边放三个基座，因为我要把它垒得比较高，然后柱子啊肯定是要稳固一些比较好的啊，这样连上。哎，然后像这座地势比较高的地方啊，我们要把它拉高，这样呢比较不容易撞到这个石头啊。我们先测试一下啊，是吧，我们先测试一下看看现在的情况怎么样。哎呦，下面那个有点矮了是吧，来兄弟。哦，不管怎么说啊，这个是不够稳，所以我们再牵一个柱子出来啊，然后三角固定啊，把它固定住，看看这把怎么样。我觉得下面的都不用就上啊，我知道怎么办了啊，我们需要啊给他一个绳子啊来拉住他，这样他就不容易倒了嘛，对不对？你看看，非常稳
非常稳。你看这个陈哥在上山的时候呢，还能体验和这个松树啊擦肩而过的这个感觉。哎，我突然发现好像下面这个小同志，我们是不是还要接上他呀？好像是这个样子啊，还要接上这个家伙。哎呦，被勾断了。那这样我们在下面再放一个柱子啊，把桥拉起来。我现在感觉这个已经不是他妈的登山缆车了啊，这基本上就是一过山车，我跟你说。这个轮子我觉得可能就要再低一点啊，来我们来试一下啊。这玩意儿现在看起来不像是个登山缆车呀，这基本上就是个过山车呀。哎呦呦，小心。哎，还挺好，哎，挺好啊，都没掉下来啊。但是下面这一货我接不到他呀，那只能把最后一个再放高一点啊。这把只正了八经名副其实的过山车。来，好的啊，一个，两个，三个，漂亮。哈哈哈哈，就说什么样的山峰都难不住我这种专业的人了，对不对？我怎么有点没他妈看懂？哦，我知道了啊，人在这儿呢。我天，这人也太小了吧。我们要让这个人啊一路到这边来。你看他提供了很多种东西啊，缆车起点，缆车终点啊，拖拉车终点啊，和这个贡多拉终点，贡多拉起点。我觉得用缆车就可以了，真的。我们就把起点放在这里啊，有的时候啊不用把这个事情想得太复杂，知道吗？哎，然后这个放在这里，然后我们开始建造地基啊，这里放两个，然后在这个石头旁边放两个啊，然后这儿一个啊。主要是我觉得比较困难的地方在于我们如何去越过这个石头啊，所以说石头这个地方呢就要拉的稍微的高一点，而且这个高度也不够啊，还要进一步的加高啊。我们先啊给它做一个雏形出来啊，死几个人试一试，对不对？然后反复的这个验证啊，基本上死个百八十人之后呢，咱们这个缆车就能造成了啊。哎，这个干什么不需要点牺牲，是不是？咱们来观察一下啊，目前这个形势是什么样子的。来，走着，小白鼠，小白鼠位置不对啊，我们得把这个起点往后放啊。来，走着，小白鼠。哎，这还没上人呢，至于倒这么快吗？哦哦哦，连接点有问题。哈哈，这是个很低级的错误啊，这两个点我没有把它连到一块去啊，这样就好了嘛，对不对？哎，好，走着。你咋卡倒了呢？他这点属什么距离不够了啊，够不到他，那他会滑到这个位置来啊，然后我们怎么办呢？可以用一个小方法啊。哎，这样我们把这个绳啊在这个地方稍微压一下，来来，试试看看能不能勾到他。哎，直接干倒就没有必要了吧。好好，坐上了坐上了坐上了啊，坐上了。哎，好，走走走走，你走走走，好，安全过点，安全过点，下一个点。哎，嘿嘿嘿，好，下一个点也过了啊，最后一个点安全落地，漂亮，成功。当然虽然是有一点超预算啊。哎，好的，今天已经工作的够久了啊，设计了很多非常成功的缆车。哎呀，我简直就是业界楷模呀。好了，那么我去休息一下啊，拜拜，拜拜。